国家主席习近平一号在人民大会堂会见马拉维总统穆塔里卡。习近平指出，中马建交11年来，两国各领域合作给两国人民带来实实在在的好处，充分证明中马建交是完全正确的战略决定。一个中国的原则符合时代潮流，是大势所趋。中方愿同马方持续深化政治互信，加强治国理政经验交流，其中最重要的就是坚持独立自主，坚持改革开放，坚持探索符合自身国情的发展道路。中方愿加快推进同马方的互利合作和人文交流，支持马方加强和平安全能力建设，密切多边事务中的协调，共同维护非洲团结和整体利益。穆塔里卡表示，马拉维珍视同中国的友谊，建交11年来，两国开展了富有成效的互利合作，使马拉维更加坚定地奉行一个中国政策，不断深化同中国各领域务实合作。中国的发展正在给非洲带来希望，非洲国家从中国身上得到重要启示，非洲国家和中国曾有过相似的遭遇和命运，中国的成功经验对非洲尤为重要。非洲国家高度赞赏中国对非洲的政策，愿同中国加强理念交流和经验互鉴。会见后，两国元首共同见证了双边合作文件的签署。